大家好，我是 Paul， 周一到周五英文解读，好久不见的粉色极短篇，耶、yeah! ！它的标题是 A Little Trim。今天这一篇其实非常的短，但没关系了，短就短哈。Trim 是什么 ？Trim 是修剪 ，OK？ 修眉毛啦，拔你的鼻毛啦这些的啊，拔大概不算啊。如果你拿那种，我还真的看过那个修鼻毛的一种小机器哈。它就是一个小小的一个滋，然后你就把它插进鼻孔里，滋，然后就把你的鼻毛给 trim 掉。好 ，trim a little trim what？ 直接看一下文章，先读一次好了哈。来 ，The loud buzzing of the razor echoes in the room, sending a little shiver down my spine. The sound reminds me of a hive of bees that I once disturbed. Fingers run through my hair.A pleasing sensation that is relaxing and soothing, yet titillating and erotic. The buzzing continues as hair falls like blades of grass being mowed, and I hold my breath in anticipation of getting nicked. It doesn't occur, and I let out a sigh of relief. All done, she giggles. What's so funny? It does look bigger. 结束 OK, 如果你看懂，恭喜你。没懂，我们来讲解一下下。So, 这个 loud buzzing 就是这样子。那这个 razor 就是剃刀。那剃刀如果会 buzz, 那就一定是电动的。你知道剃刀有没不是电动的吗？像你说那个刮胡刀，那就是 razor blade, 那它不是电动的。电动怎么说 ？electric。好，我们强调吃电的，它上面没有什么那个晶片或者什么那些的，那就不是 electronic。好，所以这个 loud buzzing of the razor, 你知道这个是电动的。Echoes in the room. Echo 就是回响 ，OK， 回音这样子。Echo 想起一个人，有个作家叫三毛。三毛他的英文名字就叫做 Echo， 就是回音哦，山谷回音的那个回音哦。好，所以这个 loud buzzing of the razor echoes in the room， 在声音里，在房间里面回应着，这样回音着。Sending a little shiver down my spine， 这个动词片语，这算是个动词片语。You send shiver down somebody's spine. 所以我这边写一下、哦、Send shiver down spine. 多半会加个谁的啦 OK, 所有格在这里。Shiver 就是发抖 OK, 发抖。所以听到这个 razor, 然后他就会让他就发抖一路从脊椎抖下去 OK, 所以从头一路噗噗噗噗往下抖。Send shiver down the spine. Spine 就脊椎骨，没问题。OK， 那我们多讲一个词 ，shiver 是发抖，对不对那它的英文其实就是像 tremble 或者 shake 都可以。而 shiver 通常是害怕的时候或者冷的时候才会用 shiver 这个字，因为我要用另外一字做比较。这个字叫 quiver。为什么讲 quiver 这个字？因为 quiver 这个字我在。哎，又讲回前几个礼拜发生的新闻，就威尔史密斯那一巴掌哈。那有的人有注意到，尤其是就我很喜欢的那个 podcaster 叫 Joe Rogan， 他就有注意到威尔史密斯，他不是在楼下对他叫嚣吗 ？Right，leave my wife's name out your fucking mouth，right？ 他叫这一句，就你的嘴巴里不要出现我老婆的名字。那他有注意到，因为 camera 有 take 到 Will Smith 讲第二次的时候。他有注意到他的嘴唇在颤抖，表示那个时候 Will Smith 心情其实非常的激动，所以他的嘴唇在颤动，那不是发抖 ，OK？ 因为 shiver 是呼呼呼呼，嘴唇不会呼呼呼呼，懂我意思吗？嘴唇会颤抖，还是这个是念颤？我把中文打出来之后，注音就忘记了，但总之那个嘴唇抖就叫做 quiver。不是 shiver， 长得很像齁，你有没有发现？一个是 shi 开头，后面都是 ver，OK？、Okay? 所以 quiver， shake or move with slight and tremulous motion， 一样的意思。所以是一个很轻微的在那边颤这样子，所以这个叫做 quiver。好啦，懂就好。来回来这里，我们看到了 shiver， 所以 echo in the room， sending a little shiver down my spine， 可以。而这个声音。提醒了他，或让他回想起 The sound reminds me of a hive of bees. 所以一个词叫 beehive 就是蜂窝，那一窝蜜蜂就叫做 a hive of bees， 应该也没问题。所以等于把 hive 这个词当做量词就是。好 ，cool。
所以这个声音让他回想起曾经他有一次打扰到了一窝蜜蜂，然后就噗噗噗噗这样子。好，这算是反正就作文嘛。好，写了一些 不相关的事情。 Fingers run through my hair， 手指 run through 就是那我 hair 是毛发，所以他的手指就是 run 过他的毛发，抚过去摸过去，而这是一个蛮舒服的感觉， a pleasing sensation， sensation 就感受， OK， sense 是感知，也或者也是名词，所以你说视觉的 a sense of vision， right， sense of taste， sense of smell， sense of hearing， 感知这样子， sensation 感受感受，所以它有一个 pleasing 的 sensation， 而这个 sensation 呢又放松又放松啊， relaxing 跟 soothing。其实都有放松的概念， relax 是放松没错啦， soothing 就是舒缓的那种感觉，好 soothing， 但是却也 titillating， 就 titillating 这个字痒痒的瘙痒，多讲一个字，要是你这个人是怕痒的，或者我问你你怕不怕痒，你可能会想说哦 are you afraid of 什么， are you scared of， 都不对，你直接说 are youticklish 就楼下这个字就可以了。我怕痒不是 I am afraid 什么，不对、I'm scared of， 不对， I am ticklish， 就这样就好了，这就叫怕痒的，听懂哈？酷，好，但痒痒的 titillating， 所以这个服但这个人啊替他帮他剃这个毛发的人就手摸过了他的毛发，又 relaxing 又 soothing 又 titillating 又 erotic， erotic 就青涩的这样子。好，然后这个 buzzing 就继续了， the buzzing continues， 当这个头发像草一般掉下来，然后一块一块 一根一根的草嘛，好，所以草的一个单位词，你看这里有看到 blades of grass， 你想象一下、那个草有时候有没有像不像一根刀片，我觉得还过得去吧，虽然说那个刀片可能 很窄，可是你真的可以想象那个像刀片的长相蛮像的，有没有？好，所以希望你的想象是 OK 的，所以 as hair falls like blades of grass be mowed， 所以这一些头发 OK， 那草的单位 blades of grass， 而这些 grass 正在被那个除草除掉，所以 blades of grass B-E-I-N-G 回到了 Stanley 问过了好几次的问题，虽然说这已经是两周前了，所以 as hairFalls like blades of grass being mowed， 这里加个 ing， 修饰什么？修饰这些 blades of grass 正在被铲除掉嘛，对不对？好，所以这个分词的用法我觉得也不用讲究它是所谓分词构句或者不是分词构句，但总之这就是分词的概念，好，它就可以当成一个形容词来修饰东西用的，这样。唯一有时候比较有需要这个做一些这个正确的判断的，可能就是有时候要不要加逗点，那这里是没有的，那至于加不加逗点这个概念我们下次再讲好了，没关系。好，所以 like blades of grass being mowed， 所以 mow 这个词就是割草，所以有个词叫 long mower， 就是割草机， OK， mower 加一个 long， long 就是你的前院的那个草皮这样子，或者后面也可以了。好，然后 and I hold my breath in anticipation of getting nicked， 然后他就屏住呼吸了、in anticipation of 怎样，所以他屏住呼吸是期待着什么事。这里有个词叫 get nicked， 我找了还真是找不太到它精准的意思，我只能说找到几个意思，我选了一个比较接近的，我觉得我 let's go with that， 所以 get nicked 可以是被偷东西，被偷被逮捕，或者就离开什么地方 get nicked， 最后一个 sexually harass， OK， 但这个的 definition 在 Urban Dictionary 找到比赞的人还真的不太多呢，所以我都还觉得这个用法说不定只是一部分人同意而已，不过比赞的跟比到赞的是比起来比赞的还是比较多就是了啦。好，所以总之那个人在摸他嘛，对不对？好，那然后 buzzing continue， 对不对？然后他说了这个啊，我就期待着会不会被性骚扰了还是怎样，被人家弄啊什么的，结果没发生，然后他就叹了一口气， it doesn't occur， 所以没有发生， and I let out a sigh of relief， 所以这边这个 sigh of relief 就是松了一口气，好，所以这里松了一口气。那把那口气松出来用的动词是 let， 其实 sigh 也非常可以当成动词，就是叹气，说 I sigh， 就是 sigh。
可是如果你要把它当成名词的时候，所以你看这里有一个 sigh of relief， 如果你这里还是用 sigh 的话，不就觉得很逊了吗？ You sigh out a sigh of relief， 所以它不用。所以这里我们习惯性的用的是 let， 这个 let out 就是把东西给释放出来，所以这是个片语，后面则是它的真正的受词。 So you let out a sigh of relief， 听懂了？可以。所以没发生，所以他就 let out a sigh of relief。 好， all done， 他就说了，对不起，不是疑问句，all done， OK， she giggles， 所以我们知道是一个女生在替他替， giggle 就是嘿嘿嘿这样子，就咯咯笑。然后男生就问了， what's so funny， 有什么好笑的？这的确看起来比较大了， it does look bigger， it 是什么？好，如果你对这个没概念的话，我就直接把它讲破吧。男生的那个鸡鸡的地方，阴毛那边，我们都有一个说法，你把阴毛剃光了，鸡鸡看起来比较大，所以你可能前面都有被误导啊， razor 啦，那个剃刀啦，然后 hair 啦，可是 hair 是毛发，不见得是头发，所以他在剃刀剃的不是头，我们可能前面都误以为在剃头，不是，他在剃刀剃阴毛。OK， 所以为什么可以放在粉色文学这里？如果今天真的是剃头，那有什么好笑的、啊、有什么好在这边很隐晦的讲半天的？就因为是剃阴毛的关系，所以都讲一个字，就讲阴毛这个字吧。OK， 阴毛叫做 pubic hair。OK， 或者讲 pubes 也可以。OK，pubic hair。那它来自，因为阴毛是在青春期长的，所以 puberty 这个字就是青春期。OK， 所以你看到这个字怎么变出来的 ？Pubes, puberty, pubic， 还蛮好理解的。OK， alright， 今天这篇是比较短，所以我们讲的算比较细一点点，我觉得也还不错，蛮好的。那要不要复习一下下？我觉得我在想今天这个标题要多加什么东西进去哦。那我讲了半天是这个怕痒，没错，所以我觉得怕痒是一个蛮不错的。我怕痒是什么？记得吗？不是 I'm afraid， 不是 I am scared， 是 I am ticklish。OK， ticklish， 好，所以这可以。好，最重要的大概就是这个，其他可能都还好。或者 shiver 跟 quiver， 你如果把它弄清楚，那也是 good for you。OK， 尤其你看，它这边有 tremble 这个词，也就是颤抖。OK， 像如果说今天你有帕金森症，你的手会抖的话，那大概就是 tremor tremble 这个字。OK， all right， 认识就可以了。我们到这里大概差不多了。一般来说，这个都是礼拜五上，所以祝大家一个愉快的周末。我们下礼拜一见。